Hello， 今天是一期冬天的氛围感穿搭，超多套搭配，一起来看一看吧。第一套皮毛一体的机车外套，袖子的部分呢有拉链，也可以这样子翻开来穿。搭配了毛毛帽和棕色半裙，整体看起来呢就是温柔又很元气。怕冷的姐妹呢，里面还可以藏保暖裤或者是光腿神器。第二套大毛毛袖子的短款小香风羽绒服外套，也是搭这条半裙，再戴个贝雷帽就贵气感满满。第三套就比较帅气，姐姐这件机车外套里面也全是毛毛，很亲肤也很保暖。小短款搭配高腰小脚裤和靴子就很显比例，而且这条裤子里面也是加绒的哦。第四套是比较有气质的廓形小香风外套，这个面料真的超级美，简单的搭配一条直筒阔腿裤就可以出门了，而且它里面也是加毛的哦，真的超厚，而且版型也超好。而且这件外套也是夹棉的，就给它全部都扣起来，然后配个靴子穿也很都市丽人。刚刚那条牛仔裤呢也可以搭配机车外套来穿，当然机车外套配小短裤和靴子也很好看。立体针织的小熊毛衣搭配百褶半裙就很学院风啦，外加一个戴帽的双面呢外套，就是学院风的乖乖牌 look。 马上就要到圣诞节了，复古的针织毛衣搭配小半裙，上面的小鹿和雪花的图案真的很应景，纽扣全部都扣上，下摆塞一点在裙子里就很显比例，而且这条裙子的版型很好，做了复合处理，超级显瘦。牛角扣的针织小毛衣敞开或者是扣上穿都别有风情。既然是圣诞节，当然要有一件红毛衣正常啦，飘带可以直接绕在脖子上，或者系个单结也可以打成蝴蝶结。慢动作分解你看懂了吗？就很有圣诞礼物的感觉。下面配一条深蓝色的复古翻边九分牛仔裤，再搭个白色双面呢外套，也太有韩剧女主那味了吧。帽子戴上，把扣子全部都扣上，也很乖巧温柔，奶乎乎的颜色真的让人很没有抵抗力，敞开穿也很有气质，冬天真的一定要有一件白色的双面呢大衣。已经忘记这是第几套了，小香风的针织外套真的很实穿，长度可以遮到屁股又不会显臃肿。最后一套用一件红毛衣收尾，搭配长款牛仔伞裙，提前祝大家圣诞快乐。